如果你不是真的对辅助驾驶感兴趣，你可能很难看完这期视频。不过相信我，这期视频全网呢也只有我们能做。Hello，大家好，这里是40号车库，我是六三，欢迎来到2021年新一期42 Mark 辅助驾驶大横屏。这次呢，我们请来了四位老朋友：弯道王者特斯拉，最懂中国用户的小鹏，造车新势力一哥蔚来，还有把硬件用到极致的理想。对于很多朋友来说，这些车呢可能都已经很熟悉了。确实，去年呢我们先后已经测过了两次，这一次把他们重新拉回42 Mark 的赛道，是想看看这些具备 OTA 能力的车型，在不改变现有硬件的情况下，仅通过软件更新辅助驾驶能有多大的提升。这里是上一次测试的结果，大家可以猜一下谁的提升最大。不过在介绍这些车的能力变化之前，我想先说说42 Mark 相比去年的变化。第一，测试项目呢从之前的51个优化到了46个，其中呢有删有减。第二呢，我们引入了专业的测试仪器来帮我们得出更严谨的结果。第三，我们引入了用户顾问团，经过科学的计算方法，由我们的专业用户共同定义每一个项目的分数权重。介绍完2021版42 Mark 的变化，我们开始公布成绩。评分表里全新的六个场景分别是弯道能力、车道保持能力、拥堵场景、极端场景、自动变道能力和交互体验。弯道场景是辅助驾驶横向控制能力最直观的展现，通过曲率越大的弯道，意味着辅助驾驶能够应付的路段就越多，给人的自动驾驶感也就越强。42 Mark 的弯道测试呢一共有三级，曲率最大的魔鬼弯、弯弯绕绕的 S 弯和入门水平的高速弯。魔鬼弯曲率最大，难度最高，因为大部分路线呢都在摄像头可视范围之外，所以呢是辅助驾驶探测能力的大挑战。其次呢是 S 弯，曲率相对较小，但是一个向右一个向左两个连续的弯道对系统的控制能力提出了很高的要求。这次2021版测试里呢，我们还增加了一个入门水平的高速弯，希望让能够有一定弯道能力的车型呢也有一个展现的机会，毕竟匝道里的弯道呢确实挑战非常高啊，不能一棒子打死。其中魔鬼弯和 S 弯我们都以匝道最高限速40公里每小时通过，高速弯呢以环路最高限速80公里每小时通过。 Model 3作为弯道王者，自然是稳扎稳打的通过了这三个弯道，而且试几次成几次。 P7 在上一次测试中呢并没有通过我们的魔鬼弯，但是这一次通过了，而且呢弯道的稳定性非常接近弯道王者特斯拉。在今年一月初的更新之前呢，小鹏只用了一颗标准焦段的摄像头，受限于可视角度没有能够通过魔鬼弯。更新之后呢，小鹏开放了广角摄像头，所以呢弯道能力大幅提升，成为了42 Mark 榜单中弯道能力最强的车型之一。蔚来在我们四月的第一次测试中呢是弯道能力最差的一位选手，但是在六月的 OTA 更新之后呢能力大幅提升，同样呢可以通过魔鬼弯道，也算是不辜负这么强大的硬件基础。不过需要批评的是，过弯过程中呢明显贴近左侧的车道线，行驶呢不够居中，修正的幅度呢也比较大，属于能力够但体验一般的车型。理想 ONE 的弯道能力呢没有太大的变化，采用单目摄像头的它呢由于视野问题是这一次测试中唯一一个没有通过魔鬼弯的车型，弯道稍缓的 S 弯呢无压力通过。通畅场景的车道保持能力呢是辅助驾驶最最基础的能力之一，这项能力不行呢大家可以直接把这辆车和没有辅助驾驶能力划等号。为了测试出这些车型到底行不行，在测试标准下我们做出了两方面的优化。第一，我们把路考的长度从之前的20公里增加到了60公里，而且这60公里的路程呢我们会在白天、夜间、雨天三种情况下跑三次，而且呢路线包含了蜿蜒曲折的延安高架，难度呢比上一个版本直线上升。第二，我们增加了一套测试设备，通过这套设备呢我们可以实时监测车有没有偏离车道以及偏离了多少，来看辅助驾驶的表现是否足够稳定。Model 3作为车道保持的最强王者呢表现最好，除了必要的匝道切换没有一次因为系统问题退出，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有车道线的地方它都可以自己开，而且无论是雨天还是夜间全程表现呢都非常稳定，满分，妥妥的满分啊。小鹏 P7 呢在白天没有任何问题，雨天呢也全程稳定，这一点呢倒也没有什么意外的，和上一次 NGP 远征碰到更大暴雨的情况呢都没有问题，不过在夜间测试呢倒是出现了一次意外退出的情况。理想 ONE 的车道保持能力呢同样非常出色，白天、雨天、夜间都没有任何问题。这里呢也可以看出理想在车控层面的牛逼之处，满分拿走不送啊。蔚来 EC6 的进步呢是最大的，上一次测试中呢蔚来可以说是几乎没有任何雨天的能力，只要地是湿的辅助驾驶呢就是不可用的状态，
这一度呢让我们非常崩溃。不过经过了一年的成长之后呢，蔚来已经具备了一定的雨天能力。这个打车的这个水雾一定会退掉，这么严重。过了。这次给大家展现的四辆车呢，大家可以当做车道保持的标杆，只有具备了这样的能力，才算是一个好用的辅助驾驶。通过拥堵场景呢，大家可以清晰地了解到这辆车的辅助驾驶在拥堵路况下是否方便使用，使用体验如何，以及是否值得依赖。最低开启车速越低，意味着辅助驾驶在拥堵路况下呢就越方便使用。在之前的测试中呢，只有特斯拉 Model 3、蔚来 EC6、小鹏 P7 可以在前方有车的情况下原地开启。更新之后的理想呢，把最低开启车速呢从之前的15公里每小时降到了0公里每小时，使用便利性呢大幅提升。最短跟停距离越短，意味着在堵车的情况下被加塞的几率就越小。从成绩上来看，四辆车的表现呢都没有太大的变化。小鹏 P7 最近3.1米，蔚来 EC6 D2 3.7米，理想 ONE 4米，不出意外的是特斯拉 Model 3，依旧是最远的5.4米。这个是7.5米的尺子，我们专门为特斯拉最短跟停距离买的，之前买了3米、5米的都不太够用，所以这次特地买了一长的。来，我们看一下。五米四啊，这个很大。他们非说理想 ONE 能停进去啊。我给他们500，他们要能停进去，我直播提醒。跟车响应速度同样是衡量是否容易被加塞的重要指标，响应速度越快，越不容易与前车拉开距离，也越不容易被其他车辆加塞插队。特斯拉、蔚来、理想从前车启动到提速到20公里每小时的用时呢，都是5秒出头，但是小鹏的响应时间呢超过了7秒，所以在频繁走停的拥堵环境里呢 ，P7 被加塞的几率远高于另外三位。最长停起时间是指辅助驾驶自动跟停后，系统可以自动恢复跟车的时长。在上一次测试中呢，蔚来最长停起时间呢只有5秒，也就是说在绝大多数堵车的环境下，刹停之后呢都需要驾驶员介入才可以恢复辅助驾驶，使用体验一般。不过在最近的一次更新中呢，蔚来把停起时间增加到了300秒，做到了和特斯拉一样的水平。小鹏和理想呢仍然是90秒和75秒，所以这次测试的四辆车呢停起时间都已经超过了1分钟。这项数据对于车企来说呢并没有任何技术难度，只是后台改一个参数，但是更长的停起时间呢大大降低了拥堵路况下驾驶员接入的次数，使用体验呢明显会更好。跟车的平顺性也是使用体验的核心评价指标之一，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啊，一个开车柔和的老司机和一个一脚深一脚浅的新手司机，两种驾驶风格你更喜欢哪一个？我们实际测下来呢，在正常行驶的过程中，这四辆车呢都没有太大的问题，但在堵车环境下，理想和特斯拉的体验呢就不如小鹏和蔚来了。低速车道保持能力呢是辅助驾驶好差的一个分水岭，因为在高速情况下，摄像头的视野良好，可以看清车道线，辅助驾驶的工作难度呢不高。但是低速堵车的情况下，因为大部分车道线呢都被遮挡住了，这个时候呢车控比较差的车型呢就会开始疯狂的画龙。车况好的车呢可以做到和通常路况下呢差不多的体验。从实测结果来看，这次测试的四辆车呢表现都非常的 OK 啊，没有任何画龙，也没有出现任何危险的情况。不过理想和蔚来呢各出现了一次莫名的退出。这个像刚才这种理想 D 的，出去了，画上去了。加塞是堵车环境下不可避免的一个难关，因为大部分加塞呢都从车头的侧面斜着插进去，这里呢恰好是传感器的盲区，所以对车辆识别能力的考验呢极大。关于加塞呢，我们可以拆分为两个维度啊，一个是加塞车和我们的距离关系，一个呢是加塞车切入的速度。特斯拉的识别能力呢是最强的，即使是呢贴着非常紧的加塞呢，也可以顺利的识别减速避让。这里不仅仅是因为它有着最广的前向视角。出色的算法加持呢，让它只有一丢丢车头入镜即可识别，换作别的车型呢可能要半个车身进入探测区才可以识别。第二名呢是小鹏，也可以识别相对较近而且较急的加塞。其次呢是蔚来，可以识别较近的加塞，但是如果呢是非常急的加塞呢，有可能就反应不过来了。最后是理想，识别能力呢相对较差，响应速度呢也比较慢。这里额外多说一句啊，机器永远是机器，现阶段的辅助驾驶呢一定会有大量无法识别的加塞，大家呢不要过分试探辅助驾驶的边界，一定要及时的接管，确保安全。
四分之一车身入侵车道呢，是高速路况下的非常常见的一种情况。经过我们的实测，只要相邻车道存在一丢丢压线行驶的情况，特斯拉、理想、小鹏呢就可以识别并减速，但是蔚来呢只会提醒，不会减速避让。它会提示你。综合来看呢，拥堵场景下体验最好的是小鹏 P7， 其次呢是蔚来、理想，最后是特斯拉。极端场景呢，覆盖了锥桶测试、路障测试、车道数量变化以及十字路口的通过能力。极端场景的得分越高，意味着辅助驾驶能够处理的路况就越多，用着呢也就越省心。在锥桶引导变道测试中呢，我们以50公里每小时的车速驶向锥桶，看辅助驾驶呢会如何处理。在这个 case 下呢，特斯拉依旧是最强王者啊，不仅可以识别到锥桶，还可以根据锥桶引导变道的路径主动打方向避让。虽然最终没有完全避开，但是呢在极端场景下也已经帮驾驶者降低了发生事故的几率。令人最最惊喜的是蔚来 EC6， 在今年4月的 OTA 更新中呢，蔚来宣布增加了仪表可视化显示的内容，也就是说你可以在仪表可视化上看到识别到的斑马线、雪糕桶、行人这些更丰富的信息。在测试之前呢，我以为蔚来仅仅是做到了识别，毕竟你 2.5 TOPS 算力还想干啥，隔壁特斯拉可是2块 72T 的算力芯片。但实际测下来呢，蔚来几乎做到了和特斯拉一样的水平，非常惊人啊。在锥桶引导变道测试中呢，虽然不能按照路径变道，但是呢车辆会主动刹车。制动吗？制动制动。它方向盘有震荡吗？是往左转吗？有一点，刚最开始有一点。这里必须说一句，蔚来牛逼。令人比较意外的是小鹏 P7， 在今年3月的 NGP 测试中呢，我们发现在高速路段呢，系统可以识别避让锥桶，但是我们测试中呢，系统并没有任何反应啊，略有失望。辅助驾驶已退出。理想 ONE 呢没有任何识别避让雪糕桶的能力呢，直接躺平。在路障测试中呢，令我们非常惊喜的还是特斯拉和蔚来，50公里每小时车速驶向横列的锥形桶，特斯拉呢刚好在锥桶前完全刹停。不过刹停之后呢，系统又重新释放了刹车，我们猜测呢是策略上为了避免后方车辆追尾主动释放了刹车。蔚来在路障测试中呢，虽然没有避免碰撞，但是同样呢会大力制动，极大程度的降低了事故的严重性。从反应速度上来看呢，特斯拉比蔚来呢可以更早的识别到雪糕桶，而且呢可以更早的做出反应。虽然蔚来的表现不如特斯拉，但是也已经让我们非常非常惊喜了。特斯拉和蔚来是目前唯二可以通过这项测试的车型，特斯拉呢用实力告诉了大家你大爷还是你大爷，蔚来呢也用实力证明了自己新势力一哥的地位。不过需要明确的是啊，50公里每小时呢是一个临界点，如果车速更快呢也有可能会破街。当然小鹏理想呢继续躺平。驾驶已退出。车道一变二和车道二变一考验的是系统识别车道线的能力以及面对车道变化时候的应变能力。这次测试的车型呢都没有任何问题，无论是跟车还是不跟车都可以稳定通过。红绿灯路口的通过能力是实现城市道路辅助驾驶的必备能力之一，考验着车辆红绿灯的识别能力和无车道线路口的通过能力。这里呢只有特斯拉可以识别到红绿灯，但是呢还不能根据红绿灯的指令自己判断能不能通行，所以呢目前这四辆车的水平呢还是在同一个纬度的。无论是跟车还是不跟车，特斯拉和小鹏呢都稳过，理想和蔚来呢只能在前方有车的情况下呢跟车通过。相比上一次测试呢，理想明显提升了辅助驾驶的跟车能力。自动辅助变道也是实现高阶辅助驾驶的基础能力之一，具备自动变道的车型呢可以通过波动转向灯杆让车辆自动来完成变道。虽然我们这次测试的四辆车呢都具备了自动变道的能力，但是呢使用体验上呢却各有千秋，所以呢我们列出了7个影响使用体验的指标。在自动变道的最低可用车速上，特斯拉 Model 3呢依旧是 bug 一般的存在啊，车速非零即可使用。理想和蔚来呢仍然是45和40公里每小时，小鹏呢年初更新之后最低可用车速呢从之前的65公里每小时下调到了45公里每小时，使用门槛大大降低。变道速度决定了这是不是一个好用的自动变道，在这项测试里呢我们会把辅助驾驶车辆的车速呢设置到70公里每小时，并且呢在前面放置一个60公里每小时行驶的障碍车，一来呢观察变道过程中会不会像老司机一样一边变道一边加速，二来呢记录车辆从波动转向灯开始到4个轮子都进入到车道线的时间。
特斯拉 Model 3的速度呢最快 4.6 秒，变道过程呢手起刀落，非常干脆，而且在变道过程中呢还会伴随加速，老司机无疑了。其次是小鹏、理想、蔚来，分别是5秒、5.2 秒和 5.4 秒，这三位在体验上呢并没有太大的区别。最短变道距离越短，意味着车辆在车流密集情况下变道的成功率就越高。特斯拉 Model 3的5米呢可以在绝大多数你觉得可以变道的情况下完成变道，和人类司机没有太大的差异。小鹏的6米呢在变道距离上和 Model 3差距不大，蔚来的8米嘛显得就有一些不那么得心应手了。至于没有脚雷达的理想，只要后方车辆呢不是紧贴的状态都可以实现变道。变道的成功率上，特斯拉呢可以几乎做到100%的变道成功率啊，非常强。更新之后的蔚来呢变道成功率呢也大幅提升，大到令人感动啊，在没有车的情况下变道的体验呢已经比较接近特斯拉了。波动转向灯的瞬间呢车就开始变道，非常的干脆。你看像这种左侧有车的它就是主动减速，对，主动减速来插进去。对，小鹏相对来讲呢就会更加的犹豫，而且对实线虚线的判断的准确性呢也不如蔚来。对后方车辆的探测上呢，蔚来和小鹏还是比较敏感的，一旦系统认为后方车辆有轻微的加速趋势就会取消变道，总体的感受呢不如特斯拉和理想。小鹏呢虽然有后视摄像头，但是我们实测下来发现好像在非 NGP 状态下 P7 的探测呢似乎是依旧依靠毫米波雷达，所以体验上呢就不如用视觉的特斯拉来的干脆，就很正常了。至于理想嘛，没有后脚雷达，变道的成功率呢还是非常高的。变道的安全性上，特斯拉、蔚来、小鹏呢都可以识别到后方的快速来车，保证变道安全。理想 ONE 呢由于没有脚雷达，无法识别后方快速来车。为了更全面的测试打灯变道的安全性，我们还增加了合流测试，也就是两辆车同时向一条车道变道的时候，打灯变道能不能及时发现，避免出现危险。特斯拉呢自然没有任何问题，准确的识别避让，妥妥的标杆啊。理想蔚来呢全部抛开，小鹏呢在我们测试中呢出现了一些小问题，即使隔着一条车道打灯变道呢还是不可用，显然在识别的准确性上呢不够高。变道的总体体验上，特斯拉呢稳占第一，在大部分情况下呢都可以使用打灯变道来帮你变道，妥妥的老司机了。理想 ONE 的体验呢也非常不错，变道成功率高，功能的适用性呢非常广，但是背后牺牲的呢是变道的安全性。如果你想要一个比较好用的打灯变道，理想 ONE 呢完全可以满足你，前提是你自己确保每次变道都是安全的。小鹏和蔚来的体验呢没有太大的差别，都有一定的提升空间，在高速上呢可以让我们的超车体验更加流畅，但是在车流相对密集的高架路段呢并不算特别的好用。这张表不仅代表了国内顶尖辅助驾驶的排名，也是辅助驾驶这一年来发展的一个缩影。一年前我们认为蔚来的体验并配不上那丰富的硬件，一年后蔚来依靠软件更新带来了新的辅助驾驶体验，甚至还更新出了 NOP 这样的功能。一年前我们认为理想的硬件已经被压榨到了极限，一年后理想呢确实没有给我们带来新的功能，只是在体验上有一些优化。一年前小鹏 P7 用最丰富的感知硬件让我们对造车新势力车企的辅助驾驶呢充满了期待，一年后小鹏呢也用实力证明自己呢就是最懂中国路况的车企。一年前我们认为换装了 HW 3.0 硬件的特斯拉 Model 3会不断的给我们带来惊喜，一年之后 Model 3的辅助驾驶在体验上和功能上并没有太大的变化。当然以特斯拉基础辅助驾驶能力呢依然是稳稳的榜一，但是如果再不做出一些变化，以国内车企的发展速度来看嘛，这个榜一的位置可就不那么好说了。最后感谢你能看到这里，在做这期视频节目之前呢我也非常割裂啊，这期视频的内容和之前的内容呢必然会有很大比例的重合，可能很多人很难看到最后，但是呢我们也非常希望通过实测告诉大家，能够成长的汽车才是这个时代汽车应该有的样子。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还不错的话呢，欢迎转发收藏点赞，我们下期再见，拜了个拜。